今天我们用这个脐橙来做一个水果罐头。我们现在先把皮削掉，再把这上面这层多余的白囊给它剥掉，不剥掉会比较苦。再把它一半一半剥出来。感觉今年的脐橙也很好吃。先倒入适量的水，加入100克冰糖，大火煮开。水开了，我们现在先把脐橙放进去。这样不用盖盖，大火煮开5分钟就可以了。把这个粉末捞掉。酸酸甜甜的，流口水了。好了，煮了5分钟，可以关火了。等它放凉。酸酸甜甜的，很好喝。好了，放冷了，我们现在来装瓶。现在我们来加上蜂蜜。Listen well to anyone but him. And when he said I love you, I thought we could begin. So come on, babe.